Just like fire. 어? 欢迎铁豆。大家好，大家好，我是铁豆，一名轻极限运动的推广者。他之前介绍过来过我们节目。对，大家好，我是铁豆，就是很铁，然后又很豆。他喜欢滑雪、潜水、海钓、冲浪、攀岩，这也是我喜欢的。我们国家正好出现了一个特别好的地方，是今年刚发现的滑雪，新疆的阿勒泰。哎呀，听说过，就是我们的新疆不仅有雪白的棉花，我们还有特别厚的雪，而且我们新疆那里的雪呢，绝对不输北海道，也不输任何欧洲的一个国家，都是到腰这里的深粉雪，这滑起来特别爽，而且景色特别的美。哎，冬天一定要去一下哈，走啊。那你今天穿的这身衣服是什么运动的呢？在和你们分开的这一年里呢，我也很幸运找到了自己最喜欢的运动，就是成为了一名新晋的女赛车手。赛车获得了唯一场地挑战赛亚洲杯，然后中国株洲站组别的第三名，然后也获得了本田统规赛的组别第二。哎呀，祝贺你，好棒。那你觉得这个跟你之前的这些项目相比的话，最大的挑战是什么？其实这个赛车我感觉是我玩过的运动当中最难的，一是因为跟男车手同场竞技嘛，然后那个发号枪一响，你整个感觉你身边大概有20多头野兽一样，发动机轰鸣嗡的一声，最怕听那样声音啊。而且最可怕的是我们在场地赛的时候，你为了去斗车去超车，所以你在100-200迈的车速的情况下，要跟你的旁边的车或者你前面的车是紧贴着的，这种时候要求你不能出现任何一点闪失和失误，在1秒钟的时间内你要同时做出离合加减档，然后过弯，然后同时要注意你车旁边的车手，然后还要制定策略，这一秒你超不超他，下一秒你减不减速，就是同1秒时间内你需要做出非常快的反应才行。那要不要对此的话经常做一些训练？我们有一个小游戏嘛，那个左右夹击你们玩过吗？你这样吧，你选两个，看你的情商的时候到了，你选两个。哎呦，小敏姐，你帮我选吧，你对他们比较了解。啊，我觉得那对 CP 不错。啊，是吗？非常适合站在你的左右。好，上来两张小板凳。我们这个游戏规则其实很简单的，我会去这样打你们两个。OK。然后你们就在我打你的时候瞬间抓我。想尽一切办法快速抓到我，但是你不能等我手放在这里的时候抓我，你只能在我打你的时候抓我。哇，这也太难了吧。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开始。抓到了，抓到了，抓到了。不能在我手在我腿上的时候抓我、你得等我打你的时候抓我。准备。哎哈哈哈哈，这是惯性啊，咱俩像按摩似的，他打完了累不累？准备，开始，回回哈哈，你这是想抓我手打的？嘿嘿，你抓呀，干啥呢你俩？哎呀哎呀。好，来铁豆，请考虑究竟想挑谁进行这轮的挑战。噔噔，袁山。哇，选袁山。 OK， 太好了。因为为什么呢？刚才我们玩游戏，袁山他都能把我抓住，他这个反应速度肯定是可以的，我想他肯定愿意跟我来一轮激烈刺激的抢答。没问题，那我就如你所愿，抢答没问题。速度跟激情的比赛马上开始，请准备了两位。答题开始。古诗中经常会出现的动物蹴鞠指的是哪种动物？我国哪个城市的别称是八北京哪吒城？北京。漂亮。在一行行行行行，一行不行行行不行，这句话中第五个字是什么词性？名词。Yeah。名菜桃仁鸡丁中核桃仁
SHU 是那种卫生计量单位。哦。接下来进入助攻时刻。港剧里经常出现的词“西关大少中”，西关是指广州哪个区的旧称？荔湾区。铁豆将为自己赢得一名队友，谁会加入到战斗呢？ 欢迎，感谢。拿题继续。中国第一个获得亚洲足球先生的是哪位运动员？范志毅。哎，需要一起。对对对。在俗语“山人自有庙计”的出处当中，山人有哪个历史？可以看。铁豆，更快。西周时期之后，如果人们晚上也想知道时间，可以使用哪种工具？ 太可惜了。记得他在《长安十二时辰》里面，好像出现过有一个人一直在看一个滴水的故事。报时博士啊！接下来继续进入到助攻时刻，又有一道抢答题要来了，请听题：在足球比赛中，某球员踢进两球，球队却一比三输了。请问对方球队最多进了几球？最多两球。袁山答对。 袁山也会为自己赢得一名队友。陈星光，加油啊！加油加油！答题继续。被誉为中国最美景观大道的三一八国道，是指从哪个城市？上海。西藏樟木的公路。耶！黄浦区人民广场。如果我们说一个人打游戏很下饭，说明很差，特别菜。速度更快的是铁豆。 民国微布最早的出处是用来形容谁的？洛神。2020年度十大海洋新物种当中首次由我国科学家命名并发表的生物叫什么名字？哇！世界自然基金会应对全球气候变化在每年3月最后一个星期六都会发起什么活动？地球时间。 地球一小时，一小时。哇，铁豆答错，所以这一分直接送给了袁山队。只要再得一分，比赛结束。飘零代谢的最重产物是什么？尿酸。哇，又追回来了，好嘛，赛点打平，有一方需要连赢2分。 诗句：往事越千年，魏武挥鞭，东临碣石有遗篇中的。观沧海。漂亮，漂亮。遮阳伞、遮阳帽上会标识的 UPF 指的是？紫外线防护系数。啊！哇！首席知识官袁辅导在线教育权威解答。 谢谢，我回头会请教你一些中医的问题。我等一下我也可以拥抱一下吗？我很对不起的是，我这个助攻是没有什么力的。不好意思，那你刚刚可以多答几道。可以抱抱久一点吗？谢谢谢谢谢谢，我是亲手把自己小伙伴给送走了。哎呀，来兄弟。 真是，干得漂亮，没事儿，后面继续加油，好好，继续努力。他们俩抱得最久，我还会回来的，好。我们要告别袁山医生了啊，好，期待袁山医生再返战场。好嘞，我会再回来的，在。